亚伦16日在社群贴出两张旧照片，第一张是他拿着篮球摆出冷酷的表情，看起来相当帅气呢。而另一张旧照则是当年他拍摄《终极一班》饰演丁小雨的照片，两张照片都可以看见他模样相当青涩。随后他也在文中写下，到底该如何定义长大？自己认为长大是一种心理状态，并不是年龄。面对无常的人生，从执着受困到学会给自己多一点时间去检视生活状态，这些不同阶段层次的转变就是长大。经历这一切，再回头看曾经的酸甜苦辣，现在都成了美好甘甜。现在的自己很好，能够享受每刻，好好爱自己。贴文一出，让不少粉丝直呼真的是回忆杀，怎么会越活越帅啦？Bye.